文夫人，大喜呀！贵人临门，真是蓬荜生辉。不知道江天使今天宣的是什么旨呢？亲王府真的来人了，我没听错吧？千真万确的姑娘，我耳朵好使着呢。宣的是丽妃之命令。夫人，你们文家就要出一位王妃娘娘啦！啊，江天使，先里边请。快接旨啊！你这乡下来的野丫头，到处乱跑什么？得罪了江天使，该当何罪？拉下去，快拉下去！走，走。江天使，这是乡下远房亲戚的侄女，在府里做活，粗笨得很。您别跟她一般见识。罢了，将军府的门第高，我就在这里宣令。文士肃谨，柔嘉诚信，端方殊慎。太妃请令，令礼部持节封文氏为妃，入主亲王府。不，你就让我去问清楚吧，到底什么丽妃的旨意啊？姑娘，刚才那是亲王府的贵人，你已经得罪了，这会儿你就回去避避风头吧。姑姑，我带姑娘回屋。是啊，姑娘，我们快走，走啊！哎呀，快看呀，这怎么又来一波啊？哎呀，这非常也不得了啊！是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呦，你瞧瞧，这排场我还是头不亮了，梅花的剑士啊，太厉害了！这还怎么回事啊？啊！哎，快！哎呦，这不是，哎呦，真是一表人才呢！哎呦，我第一次见呀！夫人，小王依婚约来求娶文姑娘。婚约？婚约？什么婚约？什么婚约？自然是本王跟文姑娘的婚约。怎么，江内监不知道？万万不可！这文氏嫡女可是礼部拟了聘彩金册的，这是昭告天下的玉王妃。您今日定是走错了门庭。一句命令，一句走错门庭就想糊弄过关，你想的未免也太美了吧！晋王，您虽镇北有功，但切莫居功自傲啊！太妃指令已昭告天下，您如何向太妃、玉王交代？交代？我倒是想问问玉王，他自小饱学圣贤之书，竟然想抢他兄长的妻子，他该如何向本王交代？
此等大事岂能妄言？文夫人，我是来宣令的，请文姑娘速速出来接令。江内监，外边风大，不如随本王一同入府讨杯热茶。文姑娘的名声要是有什么损害，这个责任你担得起吗？两位，里边请。怎么会跟梦里的事一模一样呢？丽妃的事好像在梦里见过的，全都一模一样。姑娘，不是梦，真的是礼部指你的命令。不会的，不可能，不是真的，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不行，我要自己去问清楚。姑娘，从现在起，你哪儿都不许去。穆姑姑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太妃的立妃命令和景王的聘礼都在门前，都要迎娶您过门。文府现在举步维艰呢，姑娘。穆姑姑，我是不是听错什么了？你莫不是急糊涂了吧？兴许是闹了误会呢。对，兴许是误会，你就让我去问清楚吧。啊，玉亲王和景王同向一人求亲，这样的事前无古人呢，我怎敢胡说？姑娘如今就好好在屋里待着吧，切不可莽撞行事了。小南，你跟我走。是。安才，你说景王既差人送我暖玉，又为何要向素锦求亲呢？他一定是有苦衷的吧？要是素锦又不在府里就好了，这样我就又可以戴上面纱，扮作嫡女，去选景王，嫁给景王了。万万不可！命若天地，我为何不能破了这天？我要为自己搏一次。为什么会跟梦里一样呢？戏本子里的公子那是无所不能，有通天彻地的本事。你若也是那般，如今能再救我一回就好了。真来了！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想好了没有，是想嫁给玉亲王还是景王？不要，我谁都不嫁。行，既然如此，那你快走吧。走？同之前一样跑出去，躲得越远越好。这不是逛个园子的小事，我若跑了，文府怎么办？我不走，圣旨我也不接，婚我也不认，大不了他们杀了我吧。素锦，玉王和景王那都是天皇贵胄，我们又哪能得罪得起呢？景王自小跟我们一起长大，与我有着师徒情谊，他肯定不会为难我的。混话！景王戍边，我们已是多年未见，况且儿时情谊又怎可当真呢？就算景王体恤，那还有圣旨不是？乖，听姐姐话，你先躲出去，快马加鞭去给父亲大人送信。若是父亲大人亲上陈情书，那朝廷看在父亲大人和戍边大军的份上，兴许还会重新斟酌。不然，你选谁都会给文家带来杀身之祸的。圣旨已经入府，我哪有去边城报信的时间啊？一切有我帮你拖着便是。姐姐，我觉得这次父亲大人是如何教你的？为人在世，当机立断才行。这个是通关令牌，你先拿好。这一路遥远，万要保重自己，快去快回。景王，什么事？密探来报，说是玉王已经出府，往文府这边来了。说不定玉王对文姑娘是志在必得了。爵位我不予折，可景儿一事我绝不会让。派人拦住他。是。